陆明，30万连本带利，今天最后期限，怎么着？是打算拿你这破超市抵债，还是让我先给你点苦头？彪哥，再宽限3天，我这批临期自火锅马上就能脱手，到时候肯定连本带利全给你补齐。3天？你拿我当傻子？你这店里卖的临期速食，连人都不愿碰，你拿什么还？拿你的命还吗？彪哥，和气生财，现在可是法治社会，法治社会欠债也得还钱。今天见不到钱，我就先拿你这条腿收点利。什么东西？大明北疆守将林清寒10万蛮军围城，城内已绝粮7日。清寒以项上人头与世代帅印母祭7血口9天仙尊显灵，赐我大明将士1口筹余粮。若能解此倒悬之危，信女愿生生世世为仙尊做牛做马。行啊，陆明，长本事了，搁这儿跟我演穿越剧呢，弄个染了红痕的石头就想糊弄我，给我砸！把这破店给我砸个干净！等等，彪哥，你不是要钱吗？看清楚，这成色，这雕工，明天中午12点带上欠条来这儿找我，少1分钱，我陆明这条命你拿走。行，我就再让你撑1晚上，明天中午见不到30万，我就让你彻底没路走。走。算了，只能赌一把了。北仙尊收到了，先把这火锅吃了，倒点冷水就能沸腾。给将士们贴上暖宝宝，死守。我马上给你们弄吃的。仙尊显灵，神恩浩荡。仙尊赐下之物，只需注入凡水，竟能生出无根之火。刹那间，烈焰翻滚，红油沸腾，香气冲天。此等仙家神丹，将士们仅食1口，便浑身燥热，寒气全驱。那名为暖宝的纯阳神符更是不可思议，贴于胸口，竟能凭空生热，宛若3足之族，皆已拔刀而起。信女林清寒，叩谢仙尊救命之恩。城外10万蛮族即将夜袭，若信女今夜不死，明日必定将蛮族大寒至百年野山参，与北疆金矿地契双手奉于仙尊神座之前。我这次要打造一支无敌的钢体洪流。老先生，长长眼，这东西能多少钱？这血沁之色，这繁复的皇家云纹，小兄弟，这可是明代皇家御用之物啊！上面这股子刚烈的血气，简直像是在战场饮过血一样。你这是从哪儿弄来的？祖上绝密传下来的，您别问出处，绝对干净合法。我现在急用钱救命，您给个痛快话，能立刻变现多少？这等绝品放到派行起码500万往上，但你要立刻拿钱，我做主300万，一口价买断。我现在就让财务打款成交转账。时间到了，陆明，钱呢？我今天可是带着家伙来的，左腿还是右腿你自己选。这是30万，连本带利1分不少，点清楚，然后带着你的人离开我的店。你去抢银行了？昨天你还穷得快要讨饭，今天哪来这么多美金？我说了，这是我的合法收入。聚宝阁开的当票，自己看。还有，
我已经花美金雇了安保公司的私人保镖，以后你再敢踏进我店里半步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行，陆明，算你狠，咱们走着瞧。喂，王哥，是我，陆明。小陆啊，你那超市不是快倒闭了吗？怎么又来找我赊账进货？我可告诉你，地主家也没余粮啊！王哥，我不赊账，我给你一笔大单子，全款现结。我店里的临期食品你帮我全部清掉。另外，我马上一批新货，量极大。全款？你要什么货？听好了，我要5000件最厚实的军绿劳保大衣，要戴雷锋帽的那种，还要5000把 PC 防爆盾牌，5000把工兵铲。陆明，你疯了？你买这些干什么？你要去打仗啊？我这可是正经生意，都是合法防身防寒劳保用品，别再追问。还有最重要的，给我弄1000把工业级高压强光手电，就是那种能亮到睁不开眼1万名起步的。再给我订台大疆工业级无人机，能吊载重物的那种。这跨界也太大了，你要的东西我得去别的厂子给你调货啊，今晚就要，这根本不可能。定金先给你打50万，今晚8点前全部给我送到城郊的废弃仓库，只要能办到，剩下的尾款我翻倍给你，能不能做？能，陆总您放心，就算我今天跑断腿，也绝对给您把货备齐。林清寒，既然你叫我一声仙尊，那本仙尊今天就让这帮不知死活的蛮族开开眼界，什么是真正的降维打击。陆总，你要的货全在这儿了，5000件戴雷锋帽的军大衣，5000面 PC 防爆盾，5000把多功能工兵铲，全在这儿。美金过去了，查收一下。手电筒和无人机呢？全在这儿。1000把工业级高压强光手电全充好电了，3架大疆载重无人机带夜视仪和空投钩爪的。不过陆总，你买这些到底？王哥，拿美金办事，不该问的别问。现在带着你的人离开这个仓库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任何人不准靠近半步。懂，商业机密嘛。陆总您忙，我这就走。走。林清寒，本仙尊来给你们送快递了。清寒，开仓放粮，仙界神装已全部降下，立刻让将士们换上。先披上那绿色法袍，再拿起透明的盾牌。仙尊，这堆积如山的绿色法袍是何等神物？不仅密不透风，竟比皇家御赐的狐裘还要饱满100倍。副将赵虎穿上后，竟几乎犹如火神附体。仙尊赐下之物，果真护我北疆将士。那是他自翻锅吃撑了，那叫劳保军大衣和雷锋帽，还有那透明的盾牌叫防爆盾。神技，简直是神技！这名为防爆盾的琉璃神盾。赵虎用百天刮刀全力劈漆，刀刃崩卷，神盾竟连一丝裂纹都未未下。还有那把短柄猎器，一面能劈柴削骨，一面能削铁如泥。我大明之将士手握此等项神器，犹如天兵下凡。那叫工兵铲，近战无敌的玩意儿。没我的法旨，任何人绝对不许按上面的绿色按钮，违令者斩。另外，单独给你传了个纸袋，打开看看。仙尊，这套准白色的法衣，轻若无却温暖，有着名为保卫衣的粉色圆筒，里面竟装满了滚烫的仙泉水。信女只是一介凡胎，何德何能受仙尊如此独一份的偏爱？少废话，你是一城之将，自然要穿高定极地防寒服。保分杯给我随时带在身上，多喝热水。本仙尊在天上，可还指望你替我守好这人间的大门呢。
冻坏了身子算谁的？仙尊，蛮族有动静了。探子来报，气温骤降至极寒，极夜已至。蛮族坛呼延拔断定我军已在城内冻饿而死，刚刚下令10万大军倾巢而出，准备趁着夜黑如墨摸黑攻城。今夜就要踏破北疆满城居民的最后防线。屠城，好大的口气！清寒，传本仙尊法旨，让拿着强光手电的1000将士立刻上城墙，把枪对准城下的蛮族大军。今晚，本仙尊就让这帮蛮族见识见识，什么叫做大日如来降魔佛光。清寒，听得见我说话吗？仙尊，是您，您在9天之上降下神音了。是我，没时间废话了。蛮族大军到哪儿了？回禀仙尊，蛮族已摸黑逼近城下不足50步，极夜无月，实在太黑了，将士根本看不清敌军阵型，弓箭手无法瞄准。50步，够近了。清寒，传本仙尊法旨，让那1000名拿着黑色铁管的将士全部站到城墙最前排。信女分命，前军听令，举起仙家法器，对准城下。听我口令！3、2、1，按下绿色按钮，开！开！啊！我的眼睛！这是什么妖法？好刺眼！长生天显灵了！太阳，太阳，是地上的太阳！神尊，神迹，这简直是神迹！城外亮如极昼，蛮族前锋全部捂着眼睛，在雪地里打滚，战马兽精发狂，正在疯狂踏他们自己人。别急着惊讶，这只是开胃菜。清寒，让将士们把中间的位置让开，我要放神鸟下去了。天哪，那是何等神物！仙家机关神鸟，是仙尊派神鸟来助我们了。清寒，呼延拔的帅旗在哪儿？回仙尊，正前方300步，那杆被战马围在中间的黑熊大旗就是。收到，看本仙尊给他点个天灯。迷了他的眼。投弹！呼延拔大旗倒了，仙尊的神要吐出3倍真火了。仙尊法力无边，蛮族全线溃败了。趁他们乱了阵脚，就要一鼓作气。清寒，大明北央的血债，今天该算总账了。穿上军大衣，举起防暴盾，带上工兵铲，给我冲出去！大明将士听令，仙尊在上，正看着我们。披法袍，举神盾，握神器，随我出城，击溃敌军！冲！这琉璃神盾连中府都劈不开！哈哈哈！尝尝这仙家铁铲！破甲开路！仙尊，大捷！空前大捷！蛮族10万大军全线溃散，死伤过半，剩下的全被吓破了胆，跪在雪地里，冲着天上的神鸟磕头求饶。那个狂的没边的蛮族大喊：“呼延拔呢？”回仙尊，那贼子正被副将虎用您赐下的工兵铲按在地上摩擦呢。他的护心镜被工兵铲像切豆腐一样削成了2半，现在正吓得失态，一个劲儿的磕头喊长生天显灵。好，干得漂亮！让他知道知道，大明北疆的土地不是他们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的。全仰仗仙尊神威。
仙尊，您身在9天之上，这些份凡俗之物您定然是看不上的，但信女无以为报。这是蛮族王这里搜刮出的全部金银财宝。清寒啊，本仙尊虽然是金钱如粪土，但这也是你们的一片心意，那我就勉为其难的收下吧。多谢仙尊赏脸。仙尊，这匣子里装的是呼延拔随身随带的救命神药，一株至少600年年份的极品高山野山参，已经成了人形了。还有这羊皮卷轴，是北疆以北横跨30里的一条绝密大型金矿的地契图。呼延拔就是为了这条金矿才拼死攻城的。现在信女做主，将这金矿世世代代奉于仙尊名下。清寒，信女在，仙尊有何法旨？大明北疆很冷吧？回仙尊，冷。以前每年冬天，城里都要冻死成百上千的居民，但今年，因为有您赐下的仙家法袍和纯阳神符，大明将士再无一人挨冻。不够啊！仙尊的意思是？我说不够。今天这只是个开始。你既然叫我一声仙尊，又把北疆的金矿都给我了，那我就得管你们到底。仙尊，等我明天去把这些破铜处理掉，换点有用的东西。下次本仙尊给你送自动柴油发电机，再给全城安排上电热毯和小太阳。发电机、电热毯。就是能让屋子里亮如白昼，能让被窝里热得流汗的仙家至宝。信女替大明北疆10万居民叩谢仙尊大恩。若仙尊不弃，清寒愿永世做仙尊在人间的剑，替仙尊扫平这天下一切逆臣贼子。警告！机甲能源核心损毁达90%，星际坐标未知，时空裂缝无法修护，检测到低维生物体靠近，请求支援。陆明，给我出来！我听说你发财了。这是金子，全是金子！陆明，你哪来这么多黄金？昨天给我的30万，是不是就是这些金块换的？你以前那么落魄，凭什么有这种机遇？凭什么？彪哥，你刚才冲门的时候叫嚣的挺大声啊，怎么现在看到这些金子不动手了？动手，都给我上！抢了这些金子，咱们以后就不愁了。陆明，你疯了！你敢对我动手，信不信我让你……彪哥，你知道我这金子哪儿来的吗？我昨天说了，这是我合法的机遇。你抢我的美金是勒索，你带人冲我的仓库是入室抢劫。你猜这几箱金子加起来够你在里面待多年？你少唬我！我背后也是有人。你背后那点势力，在我现在的财富面前，不值一提。喂，是王队吗？我是陆明。对，有人持械入室抢劫，就在城郊老工艺区仓库，现场有大量高价值黄金被围抢。从内部出。刚才你不是很嚣张吗？现在怎么不说了？陆少，陆爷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鬼迷心窍，我不该来找你麻烦，这些金我不要了，求你别报警，求你放我一条生路吧。晚了。陆少兄弟啊，又有什么好货？一株600年的人形野山参，起拍价你给个准数。600年，陆只要东西是真的，这玩意儿就是市面上的无价之宝。你现在在哪？我亲自带人去接你。我们要召开顶级鉴宝会，全城富豪都会为你疯抢。好，聚宝阁见。是。林清寒，等着，下次我给你带的就不只是发电机了，我要把你那北疆武装成这颗星球上最强悍的战争堡垒。
1个亿，我出1个亿。陆先生，实不相瞒，家父突发心衰，正在 ICU 抢救，全靠老身吊命。这600年的神物能救命啊！1个亿，我立刻让财务打款，成吗？唐总是个痛快人，这身归你了。多谢陆先生救命之恩，账号给我，马上转账。慢着，我有一个附加条件，我要5000万美金，立刻到账。剩下的5000万，我要你动用你名下最顶级的重工物流网络，在今晚8点前给我弄一批货。这陆先生想要什么？天上处飞的，地下跑的，我都给您弄来。10台最嘎固的矿用重型柴油发动机，1万条极地电热毯，1万个插膛，另外再给我弄200把工业级重型射钉枪，配200万发特种钢钉，能办到吗？陆先生，您这是要建末日避难所吗？发电机和电热好说，可那重射钉枪打在木手上跟子弹似的，您这是合法防身，工程需要。唐总，不该的别问，你就说5000万的预算，今晚8点前能不能送到我诚邀的仓库？能。我唐某人豁出去了，就算把全省库存调空，也给您凑齐。林清寒，出来收货。戏女在，仙尊有何吩咐？让将士们把中间的空地清理出来。本仙尊今天给你们送几只雷霆巨兽下去，记住，这铁根的很重，让赵虎带几百个力气大的去接。仙尊，这是何等恐怖的钢体巨兽，通体冰冷，坚不可摧。戏女按照您随手丢下的说明天书，让赵虎往巨兽肚子里灌入了那种刺鼻的黑色圣水，然后用力一拉那根绳索。天哪，巨兽活了！他发出了他犹如9天玄雷般的怒吼，整将军府都在震动，将士们吓得全都跪在地上，以为雷神降世了。怕什么？那是本仙尊赐给你们的发电机。别光顾着磕头，把本仙尊一起传过去的黑色长龙接上，然后把插头插进插排里，再把那1万条电热全都通上电。仙尊，热了，被窝热了。那名为电毯的神仙法器通线后，竟然变得如同火炕一般滚烫。将士们不用再挤在一起取暖了，连城里的百姓、老人和孩子都分到了电热炭。仙尊，您在天上看到了吗？满城都在为您立长生牌位，大家都在对着天磕头啊！仙尊万岁！仙尊万岁！仙尊万岁！行了，清寒，别跪了，起来干活。信女遵命，仙尊还有何法旨？防寒解决了，接下来解决防御。看到那200把绿色的铁枪和一箱箱的钢钉了吗？信女看到了，这法器沉甸甸的，造型奇特，不知有何妙用。这玩意儿连10公以后的钢板都能打穿。明天蛮族要是敢来攻城，不用射箭了，直接拿射钉枪打回去。射钉枪在手，明日敌军若敢靠近城墙半步，我必将他们钉在北疆香雪地里，以报仙尊神恩。好，今晚让将士们睡个好觉，明天咱们决战到底。未知维度的低阶文明个体，我是星际联邦第7先遣舰队苍穹号机甲指挥官凯尔。你的低维能源矩阵短暂唤醒了我的通讯器，我们正被虫族大军困在神盾星，急需海量高纯度能源。作为首次交易的酬劳，我向你送了一件报废垃圾，滴血绑定后可独挡低阶动能武器攻击。给我更多能源，我会给你摧毁星球的科技。仙尊，仙尊救命！出什么事了？慢慢说。呼延拔的弟弟呼延拓揪失了足15万大军，把我们北洋城围得水泄不通。他们现在正推着10几台巨大的工程锤，趁着天亮发起了全线总攻。慌什么？昨晚我给你们送去的那200把气动射钉枪呢？发电机没油了，还是电热毯不热了？仙尊息怒，发电机轰鸣如雷，电力充沛，200把气动法宝液全部在城头架设完毕。但是蛮族这次学聪明了，前排足足5000重甲兵，每人手里摆断绳捆铸造的巨型塔盾，我们的弓箭射上去连个白点留不下，将士们心里没底啊。生铁塔盾，清寒，你听好了，别说是生魁，就算是城墙的青砖，在我那工业级气动射钉枪面前也是纸糊的。那我们现在该如何行事？他们距离城墙只有80步了。别开火，听我口令，放他们进来。放他们进入30步以内再打。
本仙尊今天要让他们见识一下什么是真正的钢体风暴。30步，仙尊那可是转瞬即至的冲锋距离呀！执行命令，把无人机对讲机的音量开到最大。信女遵命。大明将士听令，没有仙尊法旨，任何人不动。冲！踏破北疆城，救出大汉！他们连箭都不敢放了，冲上去，重盾兵掩护，把他们的防线冲开！仙尊，他们已经冲到眼前了，他们连脸上的旧疤都能看清了。开火，把扳机扣死！救命！这不是人间的武器，是天罚！快退兵！清寒，告诉赵虎把气动枪停下。就听！大明儿郎们，随我开城门，碾碎他们！第一，基因锁绑定成功。初级等离死护重已待机，遇到致命动能威胁将自动查发。你就是陆明。听说你在聚宝阁卖了一株600年野山参，狂揽了1个亿。现在看来，传闻还是保守了啊！这满地的明代官金，价值怕是还在那株人参之上。你哪位？我请你进来了吗？放肆！怎么跟龙爷说话的？在这座城里，地下世界的规矩就是龙爷定的。你一个走运的穷小子，也敢这儿摆谱？陆兄弟，火气别这么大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黑龙。有人告诉我，你小子不知道从哪儿挖了个绝世大墓。我不贪心，这满地的金砖加上那大墓的地图全交给我，我给你留500万，再留你一条命，如何？黑龙，你是不是觉得带了几十条破枪就能跑我的地盘上来打劫了？陆明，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我知道你雇了几个拿电击棍的保镖，但在红旗面前，你那些保镖连个屁都不是。我最后问你一次，东西交还是不交？我教你个梦。找死！给我打断他的双腿！这什么怪东西？子弹被挡住了，他连皮都没破一点儿。龙爷，这就是引以为傲的火器。就这点威力，给我挠痒都不够啊！你的运气用完了。陆爷，陆祖宗，神仙，您是神仙，我有眼无珠，我罪该万死，求神仙饶命，饶命啊！陆爷是神仙，求您饶我一命啊！饶命？你刚才不是要打断我的腿吗？我打断自己的腿，我现在就打断。陆爷，您看这样行吗？算你识相，留着你这条命还有点用。我要你动用你地下世界所有的渠道，在最短的时间内给我搞到10万吨高纯度工业柴油。另外，把你能找到的最精度的车床设备，全给我弄到城郊来。10万吨柴油。等离
离寺护众。如果把10万吨柴油送进星际机甲世界，那位凯尔指挥官又会拿出什么级的星际武器？清寒，北疆城的战场打守完了吗？回仙尊，15万敌军已全部平定。我大明将士正在城外筑起胜利警示台。这片北疆大地，100年之内，敌军绝不敢再踏入半步。好，把你们收缴的战马和没用的重金属，通通给我传过来。本仙尊接下来要带你们玩一票更大的。仙尊退避，戏女要开闸放战利品了。仙尊，15万套残甲兵器，外加蛮族掠夺来的100年玄铁，全在这了。经此一役，我大明北疆再无边患。这一切全仰仗仙尊赐下的无上神威。陆爷，祖宗，您吩咐的10万吨高纯度工业柴油，第一批2万吨已经全部就位，还有全市最顶尖的树重虫设备，全都在后面的重卡上，效率还行。把所有油罐车的输油管道全部接拢，对准那扇冒着蓝气的门，给我死命往里灌。往冰箱里灌2万吨柴油？废什么话，让你灌就灌，出了事我担着。是，都愣着干什么？接管子，放油！第一，警告，检测到海量初级能源注入，能量中忽恢复至15%。第一，检测到大量低阶金属与粗糙工业母机，物质重组熔炉已启动。第一为文明的霸主，你的支援太及时了。虫族女皇刚刚发动了总攻，我们需要无限的弹药和能源。你送来的金属虽然低级，但足以让我们重塑出200万发高爆穿甲弹。作为回报，星际联邦绝不吝啬。传送开启，生物强化血清战神型100枚，天基纳米母巢心1枚。滚去看门！没我的命令，谁敢进来，后果自负。是，我这就走。林清寒，戏女在，恭迎仙尊法旨。接好了。绿色的药剂，立刻让10万将士全军注射。至于那颗银色的金属球，把它埋在北疆城的称中。中药。仙尊，这是何等神力！副将赵虎服下药剂后，竟一拳轰碎了100斤重的青铜巨鼎。将士们脱胎换骨，感觉体内有使不的神力。还有那颗银色圆球，它竟然活了！它在吞噬周围的泥土和风雪，正在自动破败的城墙、重匠体、钢铁，还有建在黑的巨塔。天哪，这简直是开天辟地的奇迹啊！清寒，你听好，这大明北疆从此以后就是你们的钢铁要塞。我赐你们神力，赐你们不死之躯，赐你们无坚不摧的堡垒。从今天起，你不叫北疆守将，我要你带领这支无敌的钢铁洪流走出北疆，打穿整个欧亚大陆。我要大明的龙旗插满这颗星球的每一个大洲，凡日月所照，江河所至，皆为我大明领土。信女林清寒誓死效忠仙尊，10万大明互奔，10万武断，愿为仙尊，征伐天下。去吧。破产，高利贷。我现在的征途是星辰大海。